今天去一个非常小众的地方——长桥溪水生态修复公园。从玉皇山路口这里进入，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一条清澈的溪水，这就是长桥溪，是西湖4大源头之一。这是一个以水的复活为主题的生态湿地公园，利用长桥溪流域的微地貌和水动力作用，将水生态修复技术与传统园林造景艺术巧妙结合，使原本污染严重的长桥溪水得以重生，并且营造了独特的湿地生态环境，人称小溪溪。这个公园不大，跟社区公园类似，得益于这里本身的天然环境，所以这里的景色又会比社区公园多一丝原生感。旁边的阔石板社区人不多，一般外人也不知道这里，所以这里一直是安安静静的，没有多么震撼的秋色。在这里就是收获一种宁静，一种漫不经心。沿着小径随意走走，这些残荷要再过段时间再残一点会更好看。鸡爪期有的已经落了，有的还绿着。今年的秋色就是这么任性，可能是那么久以来最长的一个秋了吧。无患子的黄随便在哪里都是最闪耀的，树都比较高，所以往往老远就能看到它。不过它落叶也比较快，估计好几棵很快就会秃了吧。这里集合了大多数秋叶的种类，除了残荷、鸡爪期、无患子、银杏，这里最美的应该是这片水杉，我是着实被它惊艳到了。虽然树不多，但是色彩正艳，上午的阳光打在树上，逆光的方向居然有一种精灵森林的感觉，散发着神奇的金光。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，有时候眼睛看到的不如相机拍的，有时候相机拍的却又不如眼睛看到的。现在的情况就是后者。我觉得我完全没法完整的记录下现在这种绝美的景象。因为是水生态公园，所以这里的水也特别的洁净。小时候曾在这里住过一段时间，那时候这里只是一条小河沟和田地，就跟大多数普普通通的稻田一样，不会很干净。现在是完全不一样了。这些视频拍于12月4日，距现在也1周了。这周天不好，如果哪天凑上个晴天，大家可以过去逛逛，享受下这逐渐进入尾声的秋色。